我和莎拉在聊天的时候，玲玲来了。奶奶。哟，玲玲啊，怎么啦？我妈妈答应我养小狗了。哦，太好了！那以后就可以跟我的美女狗一起玩。可是，妈妈昨天又说要我先知道怎么样照顾小狗才可以养。玲玲妈妈说的对，养小狗啊，养宠物啊，不是只有自己好玩，也是要清楚知道要怎么照顾宠物，这很重要的。对呀，玲玲，以前我们家养美女狗之前呢，妈咪也是带我去动物医院看兽医叔叔他们怎么照顾小狗狗哦。好吧，不然莎拉，你的美女狗可以借我吗？我要带她回家，就可以先了解一下下。可是我答应我妈咪要每天照顾美女狗啊。那这样好了，莎拉，你把照顾啊美女狗的方法，还有其他要注意的事情，通通告诉玲玲，这样好不好？好啊，我来教玲玲。而且我有更好的方法哦。什么方法？等一下再说，走吧。好。不知道什么方法，等一下再去看。我们先来看一个好玩的东西。去散步吧。汪汪汪汪。
汪汪汪。哎，这不是美女狗的叫声呢、啊，怎么好像是莎拉在叫？哎，那玲玲和莎拉在玩什么？哎，我去看看。哎，那你们呢？来来来，哎呀，来听个好听的故事。故事，喵，喵。游戏啊，照顾小狗。对呀，我是主人莎拉，这是我的宠物，叫莎拉拉。汪汪汪！哥哥，你要不要一起玩？好啊。
我记得小狗都很喜欢玩捡球游戏。对耶，哥哥刚好有球，嗯，一起玩吧。你看，小狗莎拉也很开心。嗯，是莎拉啦，开始丢球。嗯啊，莉莉，我不是真的小狗啦，不能陪你玩捡球游戏啦。变回莎拉了耶！玲玲，现在应该是点心时间，所以你要带小狗去吃点心。好了，点心准备好了，我去叫孩子们来吃。那你们呢？去看看我们的好朋友贝壳、潜艇、美人鱼。我是美人鱼，欢迎大家来到美人鱼音乐点播站。今天，有点不想听歌，休息一次好了。空一瓶，我要哭了。奇怪，为什么要抗议呀？哪里不公平了？哭什么？我等很久了，我一定要听歌。我喜欢听歌，每天都有听。我没有听歌，会心情不好。这样啊，那我休息，你们找魔镜听歌吧。魔镜魔镜，请你告诉大家今天最适合听什么歌呢？我们一起吃。等一下，玲玲，这个不能给小狗吃啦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吃的食物
跟小狗吃的食物是不一样的啊？是吗？可是山上的小狗都随便吃啊。哦，这是不一样的。奶奶，哎，这山上的小狗它是没有办法，只有自己找东西吃啊。可是你养在家里面的小狗啊，你就需要知道啊，它需要什么样的营养啊，需要吃什么样的食物，不能随便给它东西吃的。对呀，兽医叔叔有说哦，小狗如果吃到不适合的食物，会生病哦。好，我知道了。要注意这么多事情，真麻烦耶。还有哦，哎，停，可不可以等一下再说？我肚子饿了。哎，莎拉，先休息一下，吃点点心吧。好。好，他们吃点心，那我们呢？去看看谁是今天的小勇士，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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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呦呦！不要再唱了，通通炸起来！停停停！你为什么不让大家唱歌呢？因为我讨厌好听的声音，把它抓起来！打不动，打不动，打不动！我来！打到了！小朋友，快去找音乐魔杖来救我！救你了耶、yeah ！第一关哆瑞咪音乐田，赶快找到正确音符，穿越迷宫，放在帽子门上就能过关。好多颜色哦，彩虹音符哦，哪一个？记好，它躲进去，你去拿。厉害，走进迷宫。加油，小心哦。慢慢来。好，对，有楼梯哦。好，过了第一关，赶快到第二关。耶，第二关叮叮当音乐盒，快快快，赶快组合出正确的合唱团团员，就能启动音乐盒过关喽。我们来拼图，它是立体的，加油！哦，完成一个。还有白掌、天鹅也完成了，最后一个，很棒！安住小花，很快的过第二关，赶快来救我！第三关音乐精灵魔杖，帮小骑士找到和大骑士一样的装扮，就能转动桥梁进入城堡，拿到音乐魔杖，你就是小勇士。第三关的事情比较多，看一看。哦，先找小丑，有几个图案要对，位置也要对哦。加油！然后呢？哦，好，戴帽子，看看大骑士，装扮小骑士。哎呦，好。你整个抱上去也很好，拿权杖，音符权杖，很好，要用力拉，呜呼，很棒，走过桥，小心，很谨慎，拿到音乐魔杖，你是勇敢的小
勇士服，厉害耶！哎呦，好难听哦！哦，接下来该我了。这是什么？是音乐精灵的魔杖。哈哈，你声音变好听了。哇哦，真好听，谢谢你，小勇士。玲玲，我照顾美女狗的方法都写在本子上给你看。嗯，好，谢谢。嗯，不客气。哎呀，莎拉好棒啊。玲玲，你要仔细看哦。嗯，好。嗯，啊，莎拉拉，是你在叫我吗？嗯，不是我。是美女狗。美女狗想玩游戏了。我去陪她。玲玲，奶奶，拜拜。哎，再见啊。啊，太好了，还记得吗？今年一开始的时候啊，李林说他妈妈呢答应他养小狗，可是呢必须先了解照顾小狗的方法才可以。于是呢，莎拉帮忙想到一个好方法，她把自己呢装扮成小狗，让李林呢感受一下照顾小狗的心情。最后呢，李林也终于知道养小狗啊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哦。奶奶，我要回家跟我妈妈说，我知道养小狗要注意的事情了。好啊，不过在你回家之前，我们要先跟所有的大朋友、小朋友，想要养宠物也会好好照顾宠物的朋友说什么呢？拜拜。睡过，和你说再见，冰淇淋一起说拜拜。祝你的笑容像水果一样甜，心情像冰淇淋一样好滋味。和你说再见，冰淇淋一起说拜拜。祝你的笑容像水果一样甜，心情像冰淇淋一样好滋味。冰淇淋一起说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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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祝你的笑容像水果一样甜，心情像冰淇淋一样好滋味。